南部地区风强雨大，在台南市竟然还有4名外籍移工跑到关系平台去野餐，当场被海巡人员给驱离。而台风来袭，在归仁区有大量西瓜泡水，70%都无法采收，果农心血几乎白费。另外，台风夹带着强劲的风雨，有骑士就算穿了雨衣，还是被淋得一身湿。 强劲风势夹带大雨倾盆而下，就算穿了雨衣，还是被淋得一身湿。杜苏芮台风来袭，南部地区风雨强烈，不仅骑士淋成落汤鸡，就连台南归仁区西瓜泡水，损失惨重。一颗颗西瓜泡在水里，瓜农看了怎么不会心痛？只能尽力抢救，剩下救不了的，只能欲哭无泪。袂办级啦，怕呀，这差不多几成无法度收啊，全这好7成。 7成无法度收哦，好7成无法度。杜苏芮台风来袭，瓜农心血瞬间白费，但却有人明知台风来，还跑到海边野餐。4名外籍移工竟然带着野餐垫在关系平台野餐，海巡人员立刻驱离。台风来袭，雨势强劲，无法轻忽，台南市抽水机全面出动。 除了出动抽水机，更清空滞洪池，确保抽水基建的机组的妥善率，把滞洪池清空，以备不时之需。清空滞洪池，出动抽水机，还有在防风林堆放太空包，一袋又一袋太空包阻挡风沙吹进道路。杜苏芮台风来袭，风势雨势强劲，只盼台风尽快远离，别酿成严重灾情。记者黄富琪台南采访报道。